今天就有这样的报道：广东保姆薪水猛涨，雇主为了留住保姆，一次性支付10年的工资。每年春节之后，保姆都很难找。家住深圳福田香蜜湖的施小姐，为了留住服务了3年的保姆，今年初她一次性支付了保姆灿姐10年的工资30多万元，给灿姐儿子在观澜湖买房子首付。施小姐说是逼上了梁山呢，因为好保姆太难找了。灿姐带孩子去花园里晒太阳时，总免不了被邻居挖墙角，要么开出高薪，要么给予更多的休息时间。施小姐说，3年来她给灿姐涨了3次的工资，但都不是灿姐主动提出来的哦，而是觊觎她家保姆的邻居们太多了，哄抬物价，把这工资给抬起来的。灿姐的儿子在深圳富士康打工，今年准备结婚了，但是呢，30万的买房首付款一时拿不出来。施小姐听说之后就说：“灿姐，这样吧，咱们也别多讲了，10年的工资我一次性给你30万。”施小姐说，虽然一次性砸了30多万，但是通过这种方式也就买断了灿姐10年的工资，以后也不需要操心涨薪的事儿，也不怕被别人挖墙脚。记者从深圳大型家政公司了解到，普通保姆月薪站上了3000元，而熟练保姆的月薪已经从去年的3000元飙升到今年的3500到3800元。可以说，在广东保姆的缺口相当大，而且保姆的工资也在不断的飙升。很多人说，为什么他们的工资就多？尤其是有些刚毕业的大学生说，我的工资怎么就这么少？我们难道不如农民工？千万别较这个真儿，农民工挣的钱就是辛苦钱。说句再狠一点的话，有可能都是血汗钱。他们在未来10年，比如说像灿姐这样的，未来10年也只能拿到这3000几百块钱的工资。可是对于刚毕业的大学生来说，也许起薪相对低，可是未来的前景、未来的发展，也许是很广阔的一个空间。咱们刚才说的保姆的工资涨了，但是有些东西降价了，比如说楼市。